天哥小下来，我这你这多久天哥小个你玩过？ OK， 喝起。天哥我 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我是黄师傅啊。现在是早上的11:04，出门开工吧。今天是目标跑个70单，应该跑得到吧？昨晚上有了13单加持，开工！带瓶冬瓜汁啊，简单哇！这个风好大，哇，极大风吹起来了。好了，出门开工吧，为了70单而奋斗。哇，这个阳光。兄弟们啊，没啥单啊，第一趟就5个单，起了4个。出发，搂他。下大雨了，我的单还没送完呢。先送吧，这个雨等我再穿，这雨不大。兄弟们啊，这个雨太大了。今天打算摆烂了，去网吧上网，休息半天吧。还有一单送完就过去。Hello， 大家中午好，我是黄师傅，现在是中午的1:09了。今天出来2个小时跑了15单，加昨天晚上凌晨2个小时13单，28单，4个小时28单。这个雨还在下，太滑了这个路，不打算跑了，今天休息半天吧，上网是吧？休息一下，不让自己成为跑单机器。还在下，坐电梯下去。那么今天就这样了，28单了，收工，140够花。嘿嘿。上网，兄弟们，现在网吧也减了，38块，免费上1天1夜，还剩70网费。薅羊毛，各大网吧薅羊毛。看一下我的网费啊，应该有70，可以上到明天的。70了，组合一扣，免费上24小时。哎，我操！上网了，啥呀？吃饭。你妈瓜？今天搞个大份的猪脚饭，20块，加个例汤，美滋滋啊！上网看看电影，简单又得了一餐。兄弟们啊，搞杯生茶，20多块钱的奶茶喝起来，再玩个游戏，生活就是这么简单的，喝起来。你看我就是无地区了，你看自己都看快红灯的了，我的外头我的气候我来走了，你把从那边的跳过了。天哥小下来，我这你这多久天哥小个你玩过？ OK， 喝起。天哥